美丽。你知道吗？我曾经无数次想过，我们重逢的那一刻会是什么样子。你说的是真的吗？是真的。他回来了，他终于回来了。大兄弟，我来给他送点饭。辛苦了。哎，谢谢谢谢啊。哎，老莫。美丽。哎，老莫，你吃点东西吧。哦，不不不不不不，美丽，你看着我干什么？美丽，那天你曾经说，你一直盼望着我们重逢的那一刻，你说的是真的吗？是的，想的都心灰意冷了。我听说你丈夫对你不太好，是吗？说来话长了，本来我嫁过去是明媒正娶，我是正房的妻子，可是我嫁过去之后才知道，其实他已经有好多女人在家伺候着他了，有的是他的表妹，有的是他的远房亲戚，还有的是下人的女儿。总之，这些女人怕我的到来影响了他们已有的位置，所以就合起伙来欺负我。没有人跟我说话，我一个人吃，一个人睡觉，所以我就吃啊吃啊吃啊，就把自己吃成这样了。他们怎么能这样对你？不过我报仇了。报仇？嗯，我跟你说啊，我闷的时候啊，就会把一碗红豆撒在地上，然后拿筷子一个一个的再把它捡回来，可好玩了。结果有一天，我相公最心疼的一个表妹来找我，她要跟我吵，让我让出正房的位置。结果我正好在玩红豆，我把那碗红豆撒在了地上，结果他踩到了上面，就滑倒了。滑得好，滑得好。可是因为这件事，我被他们逐出家门。离开我相公家的那一刻，我真的特别，我不知道我应该去哪儿，我应该何去何从。结果在镇上，我听人说，宝宝又把爱家小厨重新给做起来了，而且做得有声有色，所以我就想回来投奔他。现在好了，我有依靠了。美丽，你现在有了我，我就是你的靠山。可是你现在啊，我是因为去平息一个家庭危机才去冒充独孤泽南。不过现在我有了自己的幸福，我知道该怎样去做了。你看狄城他笑了。是啊，笑起来跟你一样。哎，袁大人，袁大人，你怎么来了？我把这个拿给狄生，过几个月他就能玩了吧？哎呀，袁大人你也太细心了吧！谢谢谢谢。你们呀太客气了。你们在干嘛？哦，大夫说适量的阳光对孩子的体格和智力都很有好处。还真有喝销魂之。你说什么？哦，没什么。丹丹在哪里啊？我去看看他。哦，他在屋里，你去吧。那我先去了。嗯。宝宝乖，嗯，宝宝乖，宝宝乖。哎，他怎么哭了？小孩子哭，一般只有三种情况：一是饿了，二是尿了，三就是病了。吃完奶没多久，刚才好好吃，那一定是第二个，他尿了。嗯，来来来，爹给你换尿布啊！来来来来来，换尿布啊！不哭不哭不哭，哎，来来来，爹给你换尿布。
乖，宝宝乖，不哭啊。丹丹，班头，我来看看你。丹丹，你生病了？没有，只是一天到晚躺着，闷死了。那你为什么一天到晚一直躺着呢？大夫说这样对我的身体恢复有好处。你找我什么事啊？哦，是这样的，那个莫大言突然推翻自己是独孤泽南，要求案件重审。不用审，根本就不是他，独孤泽南另有其人。你这么肯定？当然啊，我见过他，跟那个莫大言的身形根本是两码事。放了他吧。还要放了他？何必浪费朝廷的米饭呢？丹丹，你要躺到什么时候啊？大夫说要等到孩子到十二招那天我才能下床。十二招？那还有两天，你还要躺两天啊？看你比我还着急呢。对了，大夫也说过十二招那天按照习俗可以请一些亲友来看小孩子，给他冲喜。你帮我把高大人和袁夫人请过来吧。没问题。放心啊，你看，笛声笑了，他笑了。是啊，笛声才几天就会笑了。哎，你说他什么时候会叫爹啊？宝宝越长越胖啊！哎呀，笛声来了，我看看，真可爱。那放一起了，医生越长越胖，就是啊，宝宝吓着了。对呀，女儿就这么受伤的，好可爱呀，真听话，好乖呀，肯定笑了。宝宝，高大人，你看，怎么了？不知道的还以为他是孩子他娘呢。哦，哎呦，小手抓得好紧呢。好在这卧龙镇里，大家都知道，顾丹丹是爱公子。那也不行，你看他那样子。少爷，少爷，高大人，高大人，高大人，夫人，哎，来这边请，来，来来来，你坐，这边坐，来，坐坐坐。哎呀，你来了，请坐。哦，乖啊，你是袁夫人，你来啦。丹丹，哎，你看这件衣服怎么样？啊，挺漂亮的，也够大。这衣服是你的吧？那你肯定穿得下啊。这眼睛真像啊。谁呀？宝宝真乖，孩子的亲生的。哎呦，丹丹怎么还不来呀？不像我，他十二像我一样好看，可能需要时间打扮。那倒是，再漂亮女人呐，也要好好的打扮，别让那些人臭美。就他，男孩子正干净的。